Hello， 大家好。有一段时间没有录制视频了。关注我动态的朋友可能都知道，我是一个人开着一台车去了一趟西藏。现在刚刚回来有3天的时间。那我这一趟行程呢，是用了26天的时间，准确的说，然后公里数、里程数有10000多公里。是从广州出发，从川藏线进，从滇藏线出。那这一个行程，我也积累了不少的个人的经验。那我会分几个方面，在接下来的几期视频，可能我会跟大家分享一下吃啊、住啊，然后你的车辆的问题，还有至于办理边防证的这些问题。那今天我跟大家分享的一个主要的，就是大家也都比较关心的一个费用的问题。所以今天我把各种费用就理了一下，分两大块。第一块是必须要消费的，你省也省不掉的。第二块呢，是根据你个人情况选择消费的。那第一块必须要消费的这块呢，一个人一台车15500。这个15500呢，因为我是一个人开车去的嘛，所以其实你要如果去西藏的话，你也可以选择几个小伙伴一起去，然后分摊这一部分的费用，对不对？那这一块必须消费的这一块15500里边包括有3个方面。第一个过路费，这个是很公开的了，就是2200块钱，因为你进到西藏就已经没有高速公路费了，就是其他这些成分才有。过路费是2200，然后呢油费呢就是7300块钱。我是出发之前呢，把中石油和中石化的这个2张加油卡里面就各存了一点点钱，这样的话就方便去，不用拿那么多现金。这是油费是7300块钱。那剩下第三块的这个费用呢，就是一个吃和住，就是用了6000块钱。那我说的这一块必须要消费的费用就是15500，这是你也是省不掉的，怎么也就这些钱，多也不会多，少也不会少，就是这样了。那第二块呢，是一个可选择性消费，是根据你个人情况的啊。那这一块我是加了什么呢，就是我出发前买了2个轮胎，就放在车的前面两个轮胎，然后呢保养2次，因为你往返都有10000公里了嘛，按道理你的车是5000公里要有一个保养，所以你出发前有一个保养，然后你开到西藏大概就4100公里了，到拉萨那差不多也要该第二次保养了，所以你这一路的2次保养大概就有1000块钱这样子。那第三个呢，我是出发之前换了一块新的电瓶，有400多，因为我之前的电瓶也用了3年了，所以保险起见我还是换了一个新的。那第四个就是氧气瓶，买了半打氧气瓶，一个也没用，还好此行我这身体状况都还比较良好，所以那我大概的分享就是这样了。这一期就是整个一个费用的问题，就是必须要消费的就是15500，那其他可选择性的根据你个人的车辆车辆的情况，然后会选择你是换换轮胎啊，还是说换换电瓶啊，或者是保养怎么样啊，那大概就是这样了。一个人一台车15500块钱，对，15500块钱。所以说你要是选择有想法想入藏的话，你可以根据这种情况来制定你的计划。那行，今天我跟大家分享就这些了。那接下来的几期视频，会从几个方面来跟大家分享，敬请期待。